好，叶子三晚安。打个有什么用啊？奈哎，我斯在想打石试试头。看能不能打破。哦，应该是不行啊，我那时候打了很久，关键是我打不够久。说什么？哎，该死的，跑到他旁边嘞，就他妈。石头啊！你好，你好。搞不好12点的话就昏睡过去了。打啥？炫娘。打个张良，装一下。这样就好，不要太排斥。是很香。碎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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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碎了。啊，我来了。哦。好了。我没有石头了，你们中吧。好。停一下。没中。三秒，金狮子，我的解析完毕了。要提升等级还是随便乱打？没有啊，随便打。需要的复杂啊。
闪了呢。对啊，可以抓了，我还没看到骨头，抓吧。我相信你们赛亚人的科技。怎么突然那么多人？安安，好棒哦！都是我想打的。你要打什么？再来。还有一只红龙啊，又出了。可以抓嘞。红龙。啊。红龙可以抓了。训练哦。哦。要打红龙啊。红龙啊。红龙应该怕雷对吧？不得碰。我记得好像冰还是啥。冰哦。我要看一下好了。雷了，好雷哦！哥在神里，到了。看，哎呦，妈惹到你哦！你要问那个在砍他的。妈的，吃到一半呢，你还我！我帮你挖他尸体。靠！好了。哦，杀音大。切吧，啊，红了。哦，还有一副武藏哎，好棒哦，这一副输的。啊？武藏。武藏十套。哦。下一只就是他，那一只也是需要的名单之一。昏鸦、哦。对啊，我要一般的昏鸦跟。B 站的婚姻好多呀，一般的好像比较缺，只是我开不出来而已。可以啊，我开不出来啊，我瘴气是不是雾吃到一定是雾那个吗？瘴气吗？是，他只有瘴气吧？诶、欸，那怎么上次有遇到不是瘴气的？是哦，那我等下回去看，说明我不知道而已。
刚刚撒粉就那边要死。不是，好，一直撞。哇，我差点要撞起来了。我的不懂你冲到一半了，你打开，可以撞了，可以下吧，他出事情了，爽的啊，好爽的，小弟，嗯，这轰隆的音乐是他独特的哦，是啊，嗯。捡东西，跑到下层来。看，哇，来不及扑。原来那只是护障大忌。真的欸，还以为断线呢，啊！你爸播了没有？我播了，我播了，我播。
跟他打个招呼呗。哎、欸，不是不是不是，打招呼。我不让我下来。大喷了，后面的人在大喷了。没有。拜。喷喽。哦，被包子喷下来。酸哦。爱困哦！哦，对不起。啊！来不及接你。哎，真的。抓了，哦好，下面喂，你要吹那一仗吗？我吹啦。哦，你已经带了，我带了、啊，刚刚就是耳塞，发现真的弄不起来，耳塞就只有耳塞可以吹，其他。吹那种回血什么的就没什么屁用，没什么屁用。没屌屁用，没屌屁用，还要走嘞、欸？啊？是要不见吗？即将离去。嗯、几分钟？出来没多久就要离去了，真的是。玻璃。你在打他吗？要离去就不用打了吧，我再叫别人就好了。可以撞撞墙啊。哦，可以啊，不然就来撞墙。
他的地方。睡了，睡了，没事逃，没事逃。上，我上。好。敢去别的地区目的地啊？好了，好了，没事没事，有撞到最后一次，帅！别抢巨魔之地，需要我。我有一般的金狮子，打了。哦，龙岩。他上来了，就往前走就到了。感觉。想和人沟通真的很难，我懂啊，我懂，你懂。炫鸟要来哦，是瘴气的狮子哎。Hello。开红了，你要他？哎呦！哎，我上来，我上来，对。对，龙之炮，我是以为他好像不怕龙。冰。哎，对他只怕那两个。哎、欸，他把我甩下来，好啊！我杀，完蛋！那我这回就换武器好了。啊，这个打他不会痛。
好了，我来了，我来了。上去了，我没听错。嗯，我记得这边有蜂蜜啊，记错了吗？嗯，抓起来玩。嗯？他在唱歌。滚得掉欸，我觉得狂按了，因为我刚刚其实也是狂按，他直接跑掉。有毛级欸，而且还有刺针毛级啊，没隐形，好羞哦。吃针毛鸡，我来啦！抓到啦！好来了，冲过来吓他，就抓到了。哇、哦，这个多！做埋呀！可蓝石，哎，看，你怎么又我啦？我滚滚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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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就不行。
安安。哇，没抓到。等一下哦，我在吹笛子哦。撑一下，撑一下。他上面找你。不放啊。你的流斩呢？迷你耶。迷你，我本来就是。我还没睡过哎，要不要睡一下啊？进洞了，干你的嘞！我还没还呢。他在捕获前那一刻进洞了，太可了，真的。哎呦，赞！差大的。啊，十二点了，我去观台。嗯。好了，已经十二点啦，感谢今天晚上的收看。
觉得等一下去拉一下肚子，看一下你刚刚讲什么。刚刚跟人讲话，他不说，我没有意识到自己的语气不是很好，放弃沟通的我。我记得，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，我看一下。我记得有个好朋友不喜欢我在他面前说上计划，于是我，啊，我也是啊，之前有人不爱听，我就不爱讲啦。然后又说在人家背后说什么他的坏话，有的没的、啊、这样子。好啦，感谢今天晚上的收看，跟你状况一样，就是就只能找别人讲啊。啊，然后又说你都不找我分享你的事情，类似这种，或者跟别人讲是排挤我这种，哎，麻烦。好啦，感谢今天晚上收看啊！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个喜欢；想继续看其他系列，帮我点个订阅。我是繁星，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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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明天见，阿米狗见。